姐姐，哎，这边姐姐，哎，你的嘴儿这么甜呢？你看这小动物，它是绿色的，它有一个大大的壳，它爬起来非常的慢。然后它走起来，它慢悠悠的，慢悠悠的。对，慢悠悠的，它走起来是什么小动物啊？是条龟。对啦。好，这个小动物呢，它一跳一跳的，它肚子像一个口袋，它的宝宝会住在它的肚子的这个口袋里面，它走起路来一跳一跳的，一跳一跳的。它是什么小动物？袋鼠。哇，厉害！它非常的灵活，它的尾巴可以挂在树上荡秋千。是什么动物？猴子。对，看是不是？对啦，好厉害呀！好，来这个小动物，它喜欢抱在树上睡觉。它的身上有点灰色，它是灰色的，它的耳朵很大。它是烤什么？烤鸭。考拉。考拉。对。我再吃一个。爸爸这么喜欢。走你。我是大人啦，再来个。给你小话筒。我爱你，小狗。一个人这是个不用。这样是什么？这个是看儿戏。对。我正大正方形。正方体哦，这是正方体。滑滑梯。可以这画吗？小朋友。送你一个小朋友。这是尾巴摇一摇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小兔子呀，它能带尾巴。妈妈，哎，妈妈，妈妈，哦，妈妈，给妈妈一半行不行？谢谢。再给妈一半行吗？妈妈渴了。妈妈渴了。妈妈饿了。妈妈还在这。谢谢。妈妈困了。妈妈困了。妈妈困了。妈妈有点冷。妈妈热地了呢。妈妈热肚了呢。妈妈热肚了呢。我吐吐来。好了，妈妈睡不着呀，儿子。妈妈是最拔草了。给我唱小燕子吧。小小的茶花里，难吃吃吃吃吃难茶。
你关上门。那就换个妈妈下。行，好，让爸爸给你换吧。你看尿的太多了。哎，这个妈妈不是怎么样呢？换个尿不湿怎么样呢？换个尿不湿就得劲儿的呀。帅不帅？看嘴巴有没有呀？哦，下一个一点吧。啊，这样开心，咋又饱了呢？对吧？拍摄完了，快给丸子来换个拉拉裤。今天拍照出了好多汗，穿着拉拉裤也没有影响发挥，因为我给鱼丸用的是10月结晶冒险家拉拉裤，有100万透气微孔排湿透气，不怕闷屁屁。LV 触蜂窝面层减少对屁屁的摩擦，干爽又亲肤，柔软舒适的云朵泡泡腰围，不怕勒到宝宝小胖肚。复合型吸力 Max。8层全芯体，层层锁水不反渗，一夜一片量大也不怕哦。